4块电瓶已经安排上了，因为这是老顾客给我介绍的活儿。他家那个铲车吧，不知道是哪个型号，咱们多拿几块，以防万一。在哪儿了？就是起飞线，今天早上最高把那个充电机充。最高充电器充啊？怀疑是电瓶的事吧？对呀、怀疑是电瓶事。哎，就这样。是我的。那他是你家换的吗？这电瓶是在我家换的，我一看就看出来了。4年了，这个铲车是买别人的吗？某链条的，买别人的，上个车主在我家换的。对，可能要到手了。可能要到手了。啊，这更晚。啊，那个来给我修铲车了，等一会儿啊。换2块多少钱呢？2块，找500多。500多没有钱，能不能给换？卖保险险。有钱你那个要换就换。没事，你瞅我没事，不瞅我也没事。5块跑了，赶紧换。放着，给他打一吧，来，你去打一下子吧。原谅曾经的荒唐，他放不下的倔强。他这个现在我就掐着他1块电瓶就打着了，那个电瓶吧暂时还没事儿，先换一个，完了再看看车，他的车发电好不好使。有这小铲车，冬天抽个血拉个粪了也比较方便。没有他你咋整？哎呀，没有他来累呗，这一挑一挑是整上去的。来吧，测一下发电看好不好使。撒了。身边流逝，浓过了多少时光。曾经的荒唐，那放不下的倔强，而沉重的行囊快要腐烂在这路上。俺走了啊！哎，好了，跟全部人了，现在打个招呼。哎，小董师傅劲儿好，快！别忘了给小董点个赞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一名电器维修人员。今天早上有一个外线客车的司机给我打电话说，早上搭车还好好的，中午发车回家之后再也启动不了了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经过我俩简单的对话和视频判断，是启动机坏了。其实大哥本来是想让我修的，由于我俩非常远，我让他上当地去看看能不能修上。找了当地2家修理部，都没有拆开，说是跟钻的东西修不了，里面指定是全烧了，修不上，都让大哥换新的。其实大哥心里也憋着一口气，说呢，启动机烧了，咱们必须得换，因为车得天天发车，必须得用的东西。但是连拆都没拆开，就说我这个东西修不上，挺生气的。于是到底把启动机邮过来了，让我维修一下。要是真修不上的话，你就当废铁卖了，我也不要了。拆开才发现原来是磁雷管烧焦了，原因是可能是车辆的钥匙门发质弹得慢，启动机长时间跟着齿轮转，导致这次的毛病。其他的部位和新的一样，我给它简简单单的保养一下，给它装好了。无论做任何的行业，帮助他人就是帮助我们自己，赚咱们该赚的钱，服务该服务的人。如果你看到这里，觉得小董拍这个视频能够帮助大家，请一定帮忙给小董点一个赞，评论一个支持，哪怕你是假装的一个赞，我也觉得你是支持我们的。如果你们不懂电器或者不会判断，请关注我小董，谢谢大家。好了，这是一台玉米收割机，现在车主怀疑不发电，怕晚上用灯的时候车就搭不着了。咱们现在来给他看一看，来吧。现在别走啊！别走！现在啥毛病？现在啥毛病？现在发电机的灯不亮，就那加减号的玩意儿。加减号灯不亮啊，完了那针儿起不来，针儿还起不来。我先搭那车，我不知道我修不了。行吧，来吧，咱看看现在车能不能打着，来吧，不是。就那正负极加号那个打开钥匙门不亮啊，完了那个表针起不来，表针没亮哈。不是，
上看一下亮了吗？亮了，看到吗？亮了。我脚咋事了？咋回事？去你的！是？不是。咱们现在用表直接连了一下仪表盘，说明仪表盘的线路没有任何的问题。咱们现在去找发电机，看看这个线到没到发电机那儿。看看，有电，看了吗？看了。苏强，你看看仪表盘亮没亮？亮了啊！发电机坏了，老铁们。现在因为它这个线路现在已经来电了，所以说判断是发电机坏了。看过去。啊，太抓这事儿啊！对。啊，昨晚那油门加上它就，油门加到底它灯就亮。啊。有一皮带松，紧一皮带没有。是吗？完了，今天白的始终它就亮会儿它就灭了。是吧？找着毛病了。啥毛病？这个碳酸调节器不行。哇，你看这头那个啊，能没了？它这个调节器，因为它这个碳酸坏了，正常得用电烙的焊，咱们没拿电烙的。咱家的二手的发电机调节器上，咱们再次测试一下啊。那个扔。啊，谁拿？对。加油！一切正常了，放心使吧。晚上干活你就随便干，没事儿。整吧。你给钱呢？你转红包哪有钱呢？因为他是小董的好朋友啊，完这次出来救援的话，就当帮忙了啊，就不管他要钱了啊。完之后，让我的好兄弟跟全国的老百姓打个招呼吧。说点啥？跟全国的老百姓。没啥说的，走吧。那走了，好使了。行，谢谢你们啊。呐。点个赞，关注我，以后你们车上的电路问题，随时找我都行。救援一台给加油站送油的卡车起不着的一个毛病。这是你们的车呀？说我昨晚将近2点停的，到今早6点打不着，你咋回事？把这个时候给你查查。啊，你给我查一下，别说。没电，就是没电。那才隔4个小时就没电了，是电瓶不行了是咋的？你这不能是电瓶不行，有可能是咋的？就晚上啥时候没关，这第一次犯病啊！你今天你回家你得充电。是出不了家去。我们打出来跑路，就跑个300公里、200公里，这个电充虚，因为你这电瓶现在已经亏电了，等到再长期打空暖的时候会搭不着车。现在找修理工不太好找，建议你充一下电，晚上。当搭着车的时候，发现起重机和其他的问题没有，检查了一下发电，也属于正常的现象，28伏左右。发电正常，你就正常跑就行了，不带搭不着的。停车的时候一定要那个时间长，减少那个打扫空暖啊。谢谢你们俩。跟全国的老百姓打个招呼来。好，一路顺风啊！好了啊，谢谢看到。点个赞就可以帮助更多的人。老铁们，马上吃饭了，吃饺子了。马上吃饺子了，然后是小伟，你干啥呢？给老铁拜个年。胖完了，这家伙给你先胖，9天胖6斤。给老铁拜个年啊！在这里祝愿咱家的老铁2024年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啊！小伟和小伟在这里，你祝愿老铁咋的？祝老铁今天晚上吃饺子1口1个肛门，明天打麻将1把1个漏棒，行不行？一路飘飘飘。飘飘飘！老铁们啊，我们吃饺子了，你们吃没吃啊？公屏区评论评论。好嘞。